新闻大爆卦，订阅靠大家，每日功课开启小铃铛，转发补课，每天都要支持大新闻大爆卦。好，我们看到在今天早上，大家看到华视新闻的时候，我知道很多观众有突然之间被吓到，然后纷纷打电话到新北市政府去询问说怎么样，阿贡打过来了是不是？因为为什么华视新闻呢，居然在他们下面的这个跑马快讯上头跑出这样的消息说，新北市遭共军导弹击中，台北港舰艇爆炸，受战争影响各地爆发民生用品抢购潮，卖场货架全空，还有什么板桥车站啊被特工纵火。那后来大家想说，这天哪，这是怎么一回事？中共真的过来了吗？那当然华视赶快出面解释也道歉，说这个是他们做这个消防局防灾演练的影片整个的设定错误，所以就是误植摆乌龙。那内容要清掉，结果没有清掉之后呢，就安了出去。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当然调查局已经呢有到华视进行调查，那彭俊说今天下午会请这个相关的制播主管还有同仁来到局说明。另外 NCC， 因为我想说，NCC 你醒了吗？这个有啦，派员到华视了解，会到华视了解。所以看到这里我们就觉得说，你知道中天有问题，立刻就被关台。可是华视犯这种重大错误，我要说是低阶错误，只要道歉就好。杨明，我相信千惠也是新闻传播科系出身的嘛，都有听过一个叫做火星人进攻地球，那个叫1938年，那个是在美国发生的，那个是传播理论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因为他在广播那个年代只有广播，是，然后因为他这个主持人他在万圣节的特别节目去演示了一段火星人那个一个陨石坠落下来，然后什么，然后讲了一副火星人已经进攻地球，那个年代造成美国东北部以及加拿大地区有大量的民众恐慌逃难。好，所以后来很多的传播学把那个叫魔弹理论，因为那个年代没有，那时候还没有什么电视台那时候是电台是大家主要的这个大众讯息的传播的来源。好，那这一次这次老实说你就可以看到，如果用传播那个理论叫做华视无用论，你看你我们台湾有人因为这个讯息感到恐慌，有人感到看到有网友 PTT po 上去说我上厕所上到一半看到这个是怎么回事，所以大家不是吓死了，是笑死了，大家是觉得这就是出包了。你可见大家对媒体的这个识读能力还蛮好的，你知道吗？那另外一方面就是华视没人看嘛，就是没人看嘛，其实就是他影响力太，他是主频12台跟这个52台一起都有这个跑马灯啊，然后呢，这个结果是因为 PTT 的网友转贴，大家才说原来有这回事，不然你知道很多相信很多这个网络上前面的也是看了网络新闻才知道有这回事啊，对，所以因为早上一大早如果发生这个事情，理论上会造成一些，如果啦是在所谓老三台时代可能是会造成这个今天上班时间的动乱，这个人心惶惶，大家可以想见，但是没有。好，那讲到这个个案，当然第一个我先跟大家讲华视是说他们是跟这个新北市政府拍的防灾影片，然后呢说因为这个防灾影片的这个跑马灯呢不小心呢用到了这个正式的新闻上面所以会说什么会检讨惩处等等那我告诉各位，其实我还真的找到过去有类似的案例这个是2013年台视的财经台他说一样也是新北五股强震规模 6.3， 然后呢已经超过600人罹难然后就更正说稍早地震讯息是误植这是在台视发生的那也是新北，所以我这边要暗指什么也是新北，我这边要跟所有这个电视台的这个尤其副控室里面负责控制这个跑马的讯息的，以后碰到这个有新北的讯息要特别要确认一下是不是这个人家已经那个预录的一个防灾影片的这个讯息把它误植所以要小心第一个他播了至少播了大概2分钟这个跑马对，那表示什么？副控里面的人都没有看到嘛？你看到一个什么导弹击中新北，对呀，还台北港什么的，你不会觉得？我讲这个完全是这个不叫导弹攻击，这是那个我讲是那个鸡蛋的蛋导弹呐、啊。这是华视里面有人要导弹，公广集团接连出包我们之前2月份那时候1月2月的时候才报那个他们的片库大量的这个资料画面通通被删除，现在华视又出这个大包，
欸，这个包跟台视这个财经台，我告诉你，我还去查了一下台视财经台当初有没有被罚。当初 NCC 完全没有罚哦，那个地震假报，然后那个时候，因为他们说是跟气象资讯有关，所以气象局说啊，因为他及时更正，所以我们不罚。然后呢，这一次我看我讲要罚的难度也很高啦，我觉得 NCC 可能就说啊，这个就是一时不小心啦，等等啊，可能就警告。哎，我觉得可能就是警告。你知道我最近我特别为了这个案子，我去看了一下 NCC 采访，当然中间过去一些很多很经典的采访啦，但是你知道。我看到一则哦，让我觉得很傻眼。他说，比如说某台的新闻哦，播放韩国不是有那个活章鱼，大家记不记得？吃活章鱼，大婶吃活章鱼，说违反普遍级的分级制度，予以警告。哎，我的天哪，这其实就是一个国家的风土民情啊。那结果如果今天去外国报道说外国有这样吃的。那播吃越南鸭仔蛋是不是也要、也要罚？这我觉得这样的一个 NCC 就显得有点官僚过头了、哦。那当然你说像中天感受一定特别深，为什么？因为华视是接着这个52台的，而且当初是 NCC 主委说华视资讯台很优质。陈如刚刚这个杨明有特别点到，就是说，哎，你犯了这么重大的低级错误，因为其实我自己在新闻台，我知道什么样的忙中有错，这是很正常的，好不好？明天到晚什么错字啊，然后什么标啊，在那边排开。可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离谱的错，很低阶、很低阶的错，不该犯的哦。那所以这个是当时 NCC 呢拼了命。在中天撤照记者会上死命护航，说强烈建议公广集团华视上52频道的优质新闻台该有的水准吗？我们有看到，其实上这一卦呢，还包括了他的跑马灯还有跑哦，新北市泰山发生了规模7、深度10公里的地震，最大震度6。好，那因为根据气象法规定嘛，新闻传播机构对于发布气象如果有错误，经中央气象局通知之后要立即更正，否则要罚钱的。所以其实你说他们就是误植，但是是不是就已经触犯了气象法，斌哥？我想从华视还是只要说有道歉哦，误植了，拍谁白乌龙就没事了。从华视这个案子，我们可以先各大电视台可以参考一下。你们每天在下面走这些跑马灯，是不是大部分人其实都没看见？啊，我爸会看哦。所以对啊，我知道偶尔会有人看，有的时候我妈会突然之间看到一个什么，我说你在说什么，我怎么没看到？然后下面在跑那个。所以我就觉得各大电视台可以去想一想，是不是那个跑马灯其实广告效益其实是很差的，绝大多数人是看不见的，这个是你们先要去思考的。那再来，华视这个东西，以中央气象局来讲，我认为他不会罚他，他不会罚他，因为他有更正啊，他只要有更正就好。重点其实不在中央气象局的态度，重点有两个，第一个我认为是什么，你知道？第一个是他是公广集团，对。公广集团大家都知道跟国家有密切的关系，对，跟国家有密切关系的电视台告诉我们说今天中共导弹打来了，如果有看到你会不会相信？会，有可能，正常人都会相信啊，因为你是官方的电视台啊，就像中央社发布，你相不相信？就像英国，如果是英国 BBC、日本 NHK， 这都是权威，对啊，对。那还好，因为华视收视率实在非常低，还好，所以不然的话，如果是一个超级收视率很好，像比如说当年全盛时期的中天，我看今天早上已经暴动，搞不好今天早上不是上班，今天早上一大堆人是在逃难，搞不好可能是这样子。那这样子的话，公广集团不用出来做任何说明吗？只有华视出来说明一下就结束了吗？你们公广集团整个内控机制，就像刚阳明讲的，不久前才发生过这么严重的低级错误，把珍贵的资料全部都删掉了，然后现在要发生这么离谱的错误。我说真的，这个不是错字哦，这个完全不是说打错字或怎么样，对啊，或者是听错，完全不是这样。他说路径错就是一个，他本来应该要放在宣传影片上面的东西，就把它放到晨间新闻了。对，一个是现在正在播的东西，另外一个是你准备去录影的东西，这两个东西是一样的吗？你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错？我也不知道你们华视内部系统怎么弄的，我也不知道，对，到底是怎么搞的，我是搞不太懂啊。还是这个人的作业习惯非常奇怪，真的是这样吗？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哦，第一个谁要注意，你知道？邢太昭要注意啊。对啊，第五纵队进入了。对啊，你那些松鼠、白鼻星，然后
鸟，你都会怀疑可能是中共同路人的，搞不好都被习近平催眠，就要来那个弄乱台湾的电路系统了。你怎么知道华视里头没有中共同路人啊？搞不好这就是中共同路人放啊，谁晓得不是呢？对不对？你至少你也要去那个华视他们的那个副控室去查一下里头，搞不好有什么蟑螂老鼠在那边负责破坏啊，对不对？谁晓得？壁虎，对啊，有可能啊。壁虎那尾巴在里头串一串串，那就把它弄坏啊。就把他饿死到，然后接线，就把本来要播那个宣传片的播到晨间新闻去了，搞不好这样，谁知道？你心态到，立刻带队去查啊你！你不是最怀疑吗？华视里头为什么不可能有中共同路人？你告诉我，赶快去查啊！如果不查的话，你就是意识形态嘛，你就是故意针对性嘛，不就是这样子吗？那再来 ，NCC 我看到是今天早上到立法院，国民党质询他了，他才说他们会去调查。本来不打算动的吗？本来他想这样混过去就算了、啊，不就是这样吗？这，哎 ，NCC 都是这样干事情的、啊。你不要告诉我说没有人跟你检举，因为 NCC 过去最喜欢搪塞别人的就是我们是不告不理的，就是有人检举我们才会处理。今天早上多少人去检举这件事情啊？你 NCC 不要给我装死。那你们现在这么多人检举的时候，你一定要等到立法院的时候你才出来讲，你不能先开记者会。你民进党政府的机关不是都很爱开记者会吗？你为什么不主动出来讲？中天以前没有什么屁一点大的事，你们都出来开记者会讲了、那这么严重的事情都不出来讲了吗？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清楚。第一个，公广集团你要整个内部做重新的检讨；第二个，检调要立刻介入，这很可能有匪谍，有潜在的匪谍；第三个，你 NCC 你要直接检讨你整个反应机制出了严重的问题，而且你不要再给我双标，过去这些电视台是怎么被你罚的？你这次华视，你的裁罚的方式怎么样？你要公正、公平、公开的给大家看一看。科普一下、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会变成什么？变成水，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那一天使用个百至千次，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那家里有小孩的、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请上快点购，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